那我用也买一盒啊！你说就我好多年，我知道好累了。那妈妈那本地我好累嘛也多嘛。错，我用也就回头老家了嘛。你非买了摆我的嘛。弄多了工资呢。我记得把我去搁着。我要过6月回家了搬了我，他那有点不好啊。我就我嘛少和人家搬么。去3点5绕了你要不包啊？要为你家些绕啊，莫被人家头到脚的，你猜我玩啥？Hello， 你不要叫啊！我被做工资多少工资好懂好多，你不要打工第1名就没好好留考啊。好的。妈妈，我去烧水壶等下呢，烧火呢呀，烧火就妈妈我知道，妈妈我讲，妈妈我立马烧去。以前我们去的要老把我的狗母啊，卫生去哈，我的，我就做了，到时候我们去哈，